好，你看第二题哦，他第二题题目说呢 ，A 乘以 B 这两个方阵呢等于3.03，然后呢 B 也这个，请问你 PQRS 答案多少？好，这题看起来像有点复杂，其实没那么难，需要写。请问你 A 乘 B 的话，它有没有等于三倍的1.01？就是你把整个全部矩阵提三出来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把三呢提到前面去，所以请问你，它有等于三分之一 A 乘以 B 等于1.01，对吧？可以了哈。好，那很明显的，我是可以知道一件事情的，什么事情呢？我是可以知道说三分之一 A 跟这个 B 呀、啊。应该是什么？互为反方阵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可以知道说 ，B 乘上三分之一 A 应该要等于1.01才对，对不对？好，可是题目是求什么？题目是求 BA 吧？那这个三其实是怎么可以把我可以把它写进去？我们之前有学过嘛？我说如果矩阵中间有一个数字的话，你先把它放在前面去乘，可以。我的意思是 B 乘 A、欸、B 乘上三分之一 A 可以写成三分之一的 BA， 可以吧？你可以先自己先加乘，再再乘三分之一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做法怎么办？通乘三倍，所以你知道结果变成什么？变成了 BA 就等于3.03，你通乘三倍嘛，结果是一样的。会了哈，因为这个三指的是系数积，它不是矩阵哦。好，那答案出来了 ，P 过来是背上去，所以 P 多少 ？P 就是三 ，Q 呢就是零，好 ，R 就是零 ，S 就是三，好，平方平方算出个答案出来，但答案多少？答案就9+9嘛，对不对？18。OK， 所以第二题答案就是18。